平价运动房车这一词从2017年 Elantra Sport 导入台湾之后，似乎又重新出现在台湾人的心中。不管是日系代表 Altis GR Sport 或是国产之光 Lexion GT225， 各家车厂都纷纷拿出诚意来应战，而福特却迟迟没有消息。经过漫长的等待，终于在最新推出的 2020.75 年式，福特正式推出 Focus 四门 ST Line Lomo 赛道特化版。只能说迟到总比没到好。我们也同时来看看市场上强劲的对手有哪些。采用全新 TNGA 底盘打造，再加上 Toyota Gazoo Racing 的加持， Toyota Altis 摇身一变变成售价82.8万的 Altis GR Sport。 动力单元使用的是与 Altis 其他版本相同的 1.8 升自然进气引擎，搭配 CVT 变速箱。GR Sport 多了换挡拨片，加粗了前后防倾杆及运动化的悬吊，但它终究只是加了 GR 套件的小船。要说侧倾抑制，肯定是比过去来得好，不过依然是路上行舟啊。目前 Altis 车上也搭载半套 ACC 自动跟车，想要全速域吗？政不给的你不能要。2017年底 Elantra Sport 的登场，替台湾车市重新炒热了平价运动房车的市场。从一开始进口的百万身价，国产化后降至 81.9 万，超过200匹的马力，搭配七速双离合器变速箱，相比 1.6 自然进气版本可以说是运动感爆棚，特别是变速箱反应极佳，比起多给50匹马力更来得畅快，能够让你配车时随心所欲的进退档，还不会被电脑给限制。欧洲风的内装设计一改过去对于韩国车简陋内装的评价，更令人难忘的是它居然没有 ACC， 显然是原厂认为开这台车的人是让别人看车尾灯的。连车尾灯都看，为什么？ Bilstein 避震器 Race 锻造铝圈，最后再加上水野的 GTR 精神，每一个都能独当一面，车界要你命三千。 Lexion S5 GT225 0-100 加速 6.7 秒， 1.8 升涡轮引擎配上六速手自排变速箱，马力来到225匹，搭上89.9万的售价，堪称百万内的马力之王。但后轴依然是使用扭力梁的悬吊系统，开不开得出来是一回事，但你的对手都换成多连杆了，没跟着换就是输人一截，更别说目前还是旧时代的车型，高科技辅助驾驶系统自然几乎都没有，只能慢慢期待改款之后能将 URX 上的 ACC 下放至 S5 身上。最后就是热腾腾的福特 Focus 四门 ST Line Lomo 版，有着本次最贵的售价92.9万，用上与其他版本相同的 1.5 升涡轮增压引擎，配上八速手自排变速箱，不但新增了煞气的 ST Line 外观，在内装上也有着平底方向盘、红色车缝线，而很多车厂忽略的原厂配胎，福特也不马虎，用上了米其林 Pilot Sport 4，更别说底盘也从过去酸爆的扭力梁改成独立式多连杆悬吊系统，安全配备更是这次评比中唯一拥有 Level 2半自动驾驶的车款。这次福特可是卯足了全力，试图要打破四门落后五门销售太多的窘境。至于到底哪一台比较好，在平价运动房车这题真的没有答案，这几款车几乎都有自己的强项。对于高科技安全配备讲究， Focus 有 Co-Pilot 360， 追求最大马力， GT25 有同级最大的225匹马力，想要随心所欲的进退档， Elantra 有双离合器变速箱，喜欢钓鱼，在意二手保值率，可以选择 Altis， 各家优点都相当鲜明。要选哪一台，就看你对于哪一方面的配备最在意，毕竟用车环境百百种，终究要归于自身的需求，只要记得择你所爱，爱你所选就好。喜欢我的影片，请大家订阅频道，打开小铃铛，同时欢迎大家追踪站长的 IG， 里面有站长每天的动态。想要知道最新的二轮四轮情报，请每天锁定我们的频道，每日更新哟。我是摩托车站长兵，我们下回见。